届做风台，家人饮水有土石流。讲内政部长刘世芳昨咧主持着中央灾害应变中心的时阵，特别来点名着家人市政府无来回报着撤离的人数，结果互国民党在地立委林派雄来呛声。叫伊点去，讲刘世芳是政治斗争，想要来影响到家人罢免的投票。刘世芳是背回讲，每一条性命拢真珍贵，无政治操作。基隆到目前为止都还没有看到任何疏散撤离的这个人数。内政部长刘世芳昨伫中央灾害应变中心，那一摆点名家人市府无回报撤离的人数，引发到南亚在地立委林派雄批评讲，这是政治斗争。每一条生命都非常宝贵，并没有跟政治操作有任何关系。如果不在第一线，麻烦你晋升。或许我的字眼用的比较激烈一点。可是不在第一线的人，请尊重第一线的决定。昨天也是创历史性的新高。那基隆又有很多山坡地有关于它那个土石流浅势溪的部分呢，要能够确切告诉我们。虽然刘世芳背回讲和政治无关系，严格林派雄随叫伊点起，伊讲罢免小姑娘投票日子就特别高发，家人若顺应要求补回报，都表示承认行政懒惰。无顺应中央，就是关系政府无作为，批评刘世芳的动机不单纯。只是看着数据去说话，看着报告来治国的时候，我们而且特地点出来说基隆跟宜兰的时候，我就会觉得说好像哪里不太对劲。我是中央灾害应变中心的指挥官，灾损不管是在哪个地区，应该怎么处理，我们就怎么处理。今天早上，基隆的新丰街一带有一个一定规模的这个崩塌的状况。今日早起，通往中油影嘅科技大学边的27度，因为大雨地势崩山，三岛至风台虽然伫南部定中，严过台湾上北边的家人受到真大影响。差伫山开轿车甲回收车，又互落个土石含甲密密茂茂。以前有发生过这样的情况吗？没有。家人因为大雨发生着崩山，居民是真烦恼。施工就惊灾情扩大。内政部长刘世芳制定工作汇报，说因为点名家人无提供撤离的人数，引发到中央甲地方的论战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